这是我女朋友，一年前为了救我，脑袋被驴踢了。现在我不管走到哪儿，我都带着她。这是我女朋友，一年前为了救我，脑袋被驴踢了。现在我不管走到哪儿，我都带着她。阿峰啊，你在忙吗？可以给你拍个十秒钟的抖音吗？可以啊。我女朋友一年前为了救我，脑袋被驴踢了。现在我不管走到哪儿，我都带着她。我很紧张，我很怕他射到我的眼睛，但我等下眼睛会好像中风一样。我怎么那么热？是因为我紧张吗？可能吧，你要摘星啊，星吧，通不通跳？可星扑通扑通的通跳。大家好好 Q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。我觉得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再更刺激很多，因为我真的没有想到第一下是中这边嘛，你在旁边看对不对？第一下应该中这边，然后后来一路就延伸到眼睛上面来，还真的有一种眼睛会黏住的感觉。什么叫把康卡？就是这样子，就黏黏到我现在连这样动那脖子有没有？然后那果酱就是摩擦到衣服跟皮肤，那感觉就是。你回家试试看，没错，对，真的觉得有时候回家天天下来，有看到，你跟小平两次婚礼都是那种怪力乱神。上次我们哦有七爷八爷，上次我们婚礼是有那个七爷八爷，今天就是来了僵尸跟鬼魂而已，没有鬼怪，真的是沟通的。